大家讲一句台语有意思。大家一句的观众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婉娜啦。听老师讲，今仔日是半夜食月，唔知影月娘会有啥物变化咧？咱今仔日要讲的词就是食月。食月汉字写做食月，罗马字写做4一食，5月月，食第4条，月第8条。今仔日上自然课的是老师问阮为虾米有食月，我先想到阿嬷捌讲过，天狗若巴肚枵的时，就会甲月娘一喙咬落去，所以食月嘛有人讲是天狗食月。天狗食月会互月娘看起来愈来愈暗，为着恢复功能，就爱拍锣讲鼓，甲天狗拍车惊，互伊莫搁去食月娘。结果老师讲天狗食月是传说故事，啥物？阿嬷竟然甲我骗！其实食月是月娘射去地球的后壁，日头光去互地球砸着，就袂着月娘造成的啦。食月拢发生伫满月迄卡头，也就是旧历15前后。不过，毋是每一个满月拢会拄着食月。月娘是我上喜意的星，因为伊逐日有光的所在拢无共，有时一撮月白，有时半圆，有时满月。找一天，我一定要来去月娘佚佗。老师讲，月娘是未发光的卫星。咱伫地球看到的月光是日头光照着月娘的反射光，安尼我若要去月球，就爱会记哩早手电啊。有一句古早念谣讲，月娘光映映，贼仔头乌壁，意思是讲满月的光，才会方便贼仔乌壁偷摕人兜的物件。6食月。天狗食月，满月，月白，月青，月娘光映映，贼仔头乌壁。我要进来看今年上尾一届的食月啊！今仔日的大讲一句就讲到这，多谢观众朋友收看，咱后摆再会。你转来哦！啊，你个穿安尼要创啥？